是41，然后往上19，往右边16，往下2，再往右边4.5，好，往上11，再往左边3，往上54，往右边15，往下随便一个长度，然后再往这里 L， 往上17，往左边。哦，然后这里呢，他说没有标注的圆角都是 R2， 可是你看，你去看他的图哈，你看他的题目，他说没有标注的圆角都是 R2， 但是这里看起来比较小，这里是 R2 没有问题，这里是 R2 没有问题，哦，这里看起来比较小，所以我在这里呢，我在这边是标 R1， 所以 F。R1， 这两个这里标 R1， 这两个也标 R1， 那其他就标 R2 了哈，是 F，R2 多重的，这边标个 2， 然后呢，这边也标个2，这边也标个2。哦，那你在这边要标2也可以了啊，那看起来应该稍微小一点点。好，接下来直线，从这里开始，从这里开始，往这边7的地方，往上3到垂直点。好，偏移。这里有个洞是16，所以一边是8，所以这边是8。好，T啊，这里杀掉。我做完一半，选起来之后 ，Shift 按着，它不要，很慢。好，把这条中心线拉长一点，差不多跟它一样高。然后再 L1N D3，这边往3，这边3。好，那其他的部分呢，我们等这边做完，我们再来处理。好 ，REC 从这一点出来，小老鼠110逗点19，选它之后搬到旁边来。REC 矩形从这一点出来，小老鼠110逗点82，选它之后按往上搬。F R 这边是5P 聚合线，然后把它炸开来 ，X 直线，终点到终点，圆，距离它12的地方，圆心是距离它12的地方，圆，圆心距离它12的地方 ，D 32，同圆心 D 16，直线，这里到这里，选它之后偏移，通过它，它通过它，它通过它 ，T 啊，这里跟这里杀掉它 ，T 啊。
这里跟这里杀掉它。好，这边选起来之后 ，Align， 先射到这边去。好，这个做完了。好，偏移7。好，提啊，选这个圆弧当边界，这边杀掉。好，提啊，再选这个圆弧当边界，这边杀掉。好，这边有个 N6，好 N6C D6，好 N6的 pitch 值是1，所以 offset 1，往内直线，提啊，杀掉1/4，然后选它之后，然后转个20度好了。LEN D1 3 3 3 3 3，选起来之后移进来 N， 先移到这个点，好，这样选，好 ，N， 它距离它是34，好，再选它 CP， 好，这边是42。好，我们上视图就差不多了，其他这里要等一下再来做。好，接下来我用射线 RA1， 射线是这一点啊，这一点往下，我再做一次射线，一样是这一点往下。我们把它炸开来 ，X 偏移3，往上偏3，提啊。选它，提啊，选它 ，Enter， 这边杀掉，好，得到这一个。好，接下来 RAY 这一点往下，再做一条。这一点往下，好，这边偏移2，这个往下偏2，我们用 F， 啊2，这边做个2的圆角，这边也做个2的圆角，好，因为刚好这里偏2，所以这里做2的圆角就刚好到这里，所以这2条线直接杀掉就好了。提啊，好，接下来直线从这里往左边10的地方往上，这里是63，要画好，直线往这边10的地方往上63，往左边66，往下，好 ，EX 延伸，这边是10的圆角，这边是2的圆角啊，所以 F 2，这边是2的圆角，然后一打完圆角，这边因为是修剪的，所以整个被修掉了，所以我延伸一下 EX， 以它当边界 Enter 之后，把它延伸过去 ，F R 10，从这里到这里是10，好，一样再延伸回来 EX， 这里当边界，延伸过来。好，接下来做里面这一块，哦，这里还没有做，这里是圆角是，我看一下，圆角是15，所以 F 啊15多重的啊2个，好，来做这一边，
圆，我们用 TK 从这一点往上50的地方，然后往这边24 ，Enter 结束。然后这个圆是 R12，好，里面有个 D10，好，这边距离是38，所以画一条直线，从这里水平38出来，选它，好，用侧点点它 ，R、C 15负的15，哦，我们用30度。好，所以一个是15度，一个是负15度。好，然后这边是直径11，所以 CD 11。好，用互斥的。好 ，C 这里到这里，好，偏移11除以2。T 啊，以它当边界，以它当边界。T 啊，以它当边界，以它当边界。好，这边大概处理完。好，这边有个 R12，C 12。好，直线 ，Ctrl 加右键 G 切点 ，Ctrl 加右键 G 切点。好，把这个选它 MI。那么这个应该也要MI。好，这边是12，所以这个呢偏移12出来，偏12。好，我们修剪一下，好，T 啊。这边不准哈，这边有点偏移12，这个往外偏12，好，一样，一样。这里我没接好，我重来一次哈。圆心可能没抓好 ，C， 好，这里12 ，CP， 直线 ，Ctrl 右键 G，Ctrl 右键 G， MI， 好，偏移12，这里偏移12出来。T 啊，T 啊，这里不要。好，延伸 EX。好 ，LEN D1 3。好，直线延伸 LEN D1 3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做这一个小小的这一个。好，这一个呢，它是往下5.5，然后下面是3，所以我做 REC 小老鼠3逗点5.5加1.5，所以是7。X 炸开来 F R 1.5，这边导个1.5，这边也导个
F， 这边也到个 1.5， 好，这两个选起来，移动，搬进来，这条线不要，好 T 啊，这里选起来，这里杀掉，好，就得到这一个啊。那你看一下哈，它这里是它是圆心，到这里是 5.5 啊，5.5 ，OK 哈，没问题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做这个螺纹孔。好，这个螺纹孔呢，REC 小老鼠6逗点10，好，炸开来 ，M6 的嘛。然后 M6 的 pitch 值是1，所以 offset 1，往内移，往内移。好，它的这个长度是12，所以 LEN D1 2升2出来。好，直线点它之后 tap 一下，小于31度。选它 MI TR 直线到垂直点 LEN D1 3，这边升3，这边升3。好，那我们再决定这里的距离。这里的距离哈，第一个是离它34，所以我做一个 XL 垂直的，碰它一下，34的地方，所以就在这里。我们选它，最下面这条线不要啊。2移动，这里移到这里，杀掉，建构线杀掉。选它，选它 MI， 这边对称有一个，好，再选它 CP 复制，复制到这里来，这边也有一个。好，接下来这边有个，这边有孔，啊，是 RA1。它的中心在这里，这边有个孔，所以 TR 选这两个当边界，这边杀掉，这边杀掉，这边杀掉。LEN D 3，这是中心线 TR， 把这两个选起来之后 MI， 对面也有。这边也有，好，它这边要做个局部剖面，所以 SPL 28关掉 T 啊，好，局部剖下去之后呢，这边可以看得到，这边是虚线，所以 B 啊，这里 F 第一点，第二点，所以把这里剖成2半。同样这里啊，这里是虚线，比较快一点是 T 啊，那这里当边界，把这边杀掉，然后 L 从这边画一条线接回来。那这可能比 BR 好用一点点啊。好，这边还有一条线，那这条线呢是从这里过来 RAY， 这一点，我要把它开起来。好 ，DR， 这个当边界
这边杀掉，这边杀掉。这边一样是打断了啊，T啊，这是点。好，那做完这里之后，我们再从这里再走回来做这里。AY， 它是最上面这里最高点啊。这个点，这两个点之后，它这边偏移1，这边偏移出来。那我如果做个圆角的时候，这中间这里做个圆角，这里都不见了，所以我现在 T 啊，我先把这边杀掉。因为这边偏1出来，所以我们这边做1的圆角 ，F R 1，这边做1的圆角，同样的，这边做1的圆角，做1的圆角，这两条线就是多的，T 啊。做完之后，我再把这一个跟这一个 J 接起来，选它，很慢，近射过来，里面的虚线口，AY 射线这一个，这一个，这一个，接下来是这个。中心线，T 啊，L1D3，这中心线伸散出来，旋剪，这边旋剪，很慢。这一小块，AY， 这里是4，所以偏移4，这里偏4进来，一样，这里跟这里，这边杀掉，这边杀掉 ，T 啊。这里跟这里这里有一小块。来，我们先改一下图层，全部选起来之后，轮廓线，中心线1，把这两个接起来这，很美，中心线1给它，这个都是虚线。对，虚线的样式给他们。这边，这中间多一条杀掉这有个中心线就好了。同样这边轮廓线。中心线2，中心线2的样式给它，像你说觉得这个这样太短了，我们改中心线1，这样可以接受然后这个是细实线，
哦，这边看得到，这边看不到啊。所以这边是虚线。同样，这个看不到啊。所以没这个。哦，还有哪里？这个是虚线。那其他有一些可能是小地方，那我们就省。H 使用者定义45度，给它2，这边，这边，这里跟这里。到这里才对呢。重来一次 H。然后MA 细实线的样式给它跟它。好，这边大概处理完了。好，我来处理这里啊。我把复制一半 ，CP 摆上来，好，旋转。转成这个方位，好，直线，把它搬下来，接下来我看下来应该是这里，AY 射线第一点，射线第二点，射线，射线。选打，复制一份到这个垂直点，这条线复制一份到这个垂直点。我看一下。应该是下，Y，这个应该是对到，看一下啊，到这里啊，这两个复制一份。这里，CP 随便找一点，
不是 CP， 对不起 ，MI。移动，移动到这里 ，EX T 啊，直线连起来 ，EX。好，这一块大概是这个样子。好，这边有个圆角形，圆角消失的啊，所以 RAY 圆角消失在这里啊，这一点往上。AY 射线。这个圆角消失了一个是往这边翘，往这边翘，所以我选它 CP 复制到它，MI 金色随便找位置，金色下来之后，再把它选起来，到它，好 T 啊，这边不要。一样，以这里当边界，这边不要，对不起，一样，以这里当边界，这边不要，好，一样，这个转错边了，对不起，所以我们是这样翘，这样翘，哪里有这样翘的？这里 ，CP。我不用那个导圆角啊，导圆角那也可以啊哈。选它 ，MI 金色下来之后，再把它移上来，好，提啊，以它当边界哈，这边杀掉跟这边杀掉。好，接下来 LEN 第一。负1或负2啊，这边稍微短一点点啊。好，然后这里有2个孔，所以RAY 这个中心线坏掉 ，RAY 中心线。这个中心线，这个好 T 啊，好，LEN 第一3，选起来 ，MI 金色到对面去啊。然后接下来这边有一个REC 小老鼠3.4，炸开来 X， 选它之后，从点移到这里，杀掉。好，这边用完，杀掉，全部选起来，轮廓线 ，LEN 第3。
3，这个应该是中心线1，这个应该是中心线2，准备中心线2的样式给它跟给它。好，这里跟这里是细实线，准备细实线的样式给它跟给它。这2条虚线，H， 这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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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边。我们再做一下中心线啊，这一点到这一点。LEN D3，好，来中心线2的样式给它，把它建设过到对面去。好，这边也大概做完了啊，检查一下哦，这边还有，这边有。来。这一点，来，移下来，好，这一个跟，对不起，这个位置不对，这里应该。这个位置没有错，来，这里呢，这里应该是对到，看一下哈，这边我做错了，这边我做错了，对不起，来 ，CP。哦，这里应该是这里才对啊 ，AY 应该是这里才对。应该是这里才对啊。来，随便找一点。哦，垂直点。哦，这个才对，这个应该是里面这里啊。哦，这边又完了。所以。
大概是这个样子。好，刚才这里这个地方有点做错哈。好，这应该是对里，这是里面这里，这是然后对到这里，这一个圆角消失的。好，本类这个是虚线。好，应该没有了哈。那其他的自己做做看。好，那这里的标注哈，这里的几个公差哈，这没他们题目是对齐的哦。我们这里是题目这是对齐的，对齐你要自己画的啊。那对我们这个来讲，我们就直接标它的因为它这个大小不太一样，这个大小不太一样，所以没有对齐这没有差不重要。好，那大概就这样，然后其他的你自己花一点时间标尺寸。